今天没白来啊！哎呀，哎呦我，走了啊！今天又采蘑菇去了。看看这才几天的功夫，这黄豆全都黄了，马上就快收庄稼了，真快呀！看，发现蘑菇了啊！上山发现的第一吨蘑菇。哎呀，是大粗腿儿！哎呀，这个好，这腿咋这么粗呢？哎呦我，哎呦我，哎呀妈呀！哎呀，这个真好啊！你瞅瞅，真漂亮啊！哎呀，真好！我还寻思今天能采不着呢。哎呀妈，出来，这山真不少呢，还。你看，哎呀妈，真好！哎呀妈，真大呀！多好！看我今天能采多些啊！就我自己在这个山，谁都没有啊，一个人没有。看看，哎呀妈，今天是过了瘾了，今天过了瘾了啊！这是我今年采的最好、最过瘾的一次蘑菇。来对了，我还寻思不能有，真来对了。今天叫我爸来，叫我爸跟我来，我爸死活不来，说没有。看看这有没有，就完了。看看，哎呀妈呀！今年没采过这么好的蘑菇啊，太过瘾了！谁来采快来采吧，有的是啊。一吨吨的。太满了。看看，哎呦我的妈呀！今天不掏着了吗？太漂亮了！今天没白来啊！哎呀，哎呦我，装不下了，满了。哎 ，OK 了，又来一吨，用袋子了，哎呦满了，哎呀妈呀，哎呀挺硬啊。
打道回府了，黑袋子，连衣兜。哎呀，累完了今天。